大家好，安迪，欢迎收看《汉语聊泰语口语练习。这一集要跟大家介绍的是“糖糖”。那它的中文翻译一样有很多，你可以翻成全、整个、整，或者是在特殊的句型也可以当成又怎么样又怎么样。好，那按照惯例，我们就从例句开始看。第一个例句选的是。 米糖姆几坤？米糖姆几坤？米是有没有的有。糖姆在这里可以一起看，糖姆就是全部。几坤？几是几？那坤是人，所以整句应该很好理解。米糖姆几坤？一共总共有多少人？下一个例句是：糖库莫、หมา 糖酷，莫怂干。糖酷呢，就是酷是一对一双的意思。那糖酷就是这两个人这一对。莫怂干，莫怂就是适合合适的意思。所以糖酷莫怂干就是这两个人很登对，这两个人很配，这两个人很适合。好，接下来这句是粉妹斗糖鼻。 逢麦斗唐逼逢是雨或者是雨水，麦是否定的不，斗是落下，唐逼逼是年嘛，所以唐逼就是一整年。那整句应该很好理解，逢麦斗唐逼就是一整年不下雨。下一句是 lock down，唐，伯泰，lock down，唐。 Betty lockdown 其实是英文的 lockdown，就是封锁。糖 Betty 糖是这课的标题，全整的意思。Betty 是国家，所以糖 Betty 就是整个国家或者是全国啊。整句很好理解，lockdown 糖 Betty 全国封锁。下一句，l a n d game ั湾，ง坑，ันทั ไม่นอนเล่นเกมทั้งวันทั้งคืนไม่หลับไม่นอนเล่น是玩 g a m 是英文的 game 游戏所以เล่นเกม就是玩游戏ทั้งวันทั้งคืนทั้ง是这课的标题全或是整那玩是天คืน是夜晚所以ทั้งวันทั้งคืน就是整日整夜那也就是一整天的意思 没 lap 没 non，lap 其实就是 non 或者是睡着的意思，那 non 就是睡觉，所以没 lap 没 non 就是不睡觉。那整句什么意思呢？游玩,玩游戏玩一整天一整夜不睡觉。接下来这一句是 b，唐多、啊，不，唐多、啊。 没没雷，撇，糖多，布啊，糖多，没没雷，撇就是湿湿透了那个湿，糖多糖是这课的标题全或是整，那多就是身体，所以撇糖多就是全身都湿透了，全身都湿了，布啊，糖多。 膊是疼痛酸痛，所以膊疼多就是全身都在痛。没米累，没米是没有累是力气，所以整句什么意思呢？髀疼多，膊疼多，没米累，全身都湿了，全身都很痛，全身很疼痛，没有力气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，如果你用糖什么糖什么，那中文可以变成又怎么样又怎么样。例如糖吃辣，糖老。 或者是“唐查拉”、“唐帅”、“唐查拉”、“唐老唐查拉”、“唐帅”。好，那这边并列的句型就是又怎么样又怎么样。那“查拉”是聪明的意思，“老是帅的意思，所以“唐查拉”、“唐老就是啊、呃，又聪明又帅。那女生的话就是“唐查拉”、“唐帅”。 又聪明又漂亮又美丽。好，那再给大家最后一个例子：“唐ั้งรักทั้好，一样，这是一个并列的句型，所以就是又怎么样又怎么样。那“ร是爱，“เก是讨厌、厌恶的意思。所以整句是什么意思呢？“ทั้งร 就是又爱又恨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集唐的所有内容、例句以及讲解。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以及心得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加分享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喽。a 同学萨好，迪哈。